Hello， 朋友们，我是 Alex。今天的视频不包含任何的广告，如果我提及了任何的产品，那都是我自己买的，它们好用与否都是取决于我自己使用的经验，以及这个节目也不是走进科学。如果我对于口腔医学有任何误区或者说的不对的地方，如果你知道正确答案的话，欢迎在评论里面跟我指正。所以今天的视频就是要讲为什么我有一口大白牙。这个问题呢，自从我开始做微在不懂爱以来，就有人不断的在视频底下去问为什么你的牙可以这么白，我一直却没有好好的回答，是因为我觉得我的答案是并不能令你们所满意的，因为这个答案就是我并没有做什么。就实际上在近年来，我并没有真正的去专门去做牙齿的美白，我所做的就是每天早晚一次的用电动牙刷来刷牙，以及在饭后和刷牙后再用牙线去剔牙。在多年之前，我是曾经用过牙齿美白产品的，我是去买过的。我用过美白牙贴，就是我家里现在还有一盒，就是这个佳洁士的3D 牙贴，对，但是这一盒牙贴我是很久之前买的，我看了一下它的保质期是到2017年2月份，所以感觉应该是在3年前买的吧，而且里面还剩下狂多，有这么多我都没有用掉，是因为那一次我开始用牙贴就感觉到牙齿特别的敏感，然后觉得特别酸到就你有点烦躁的那种，所以既然它一直这么酸的话，我就没有再用它。这可能是我人生中买过的第3盒或者第4盒牙贴，之前用确实是很有效，应该最一开始的一盒是还在上学的时候，大概贴完了之后，就是牙就会变得像白纸一般的炫白。其实我有点讶异，它一直到现在还白成这样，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牙贴的功效，还是说因为我日常的保养做的还不错。那至于其他的美白方式，比如说是像什么微商开始火起来的那种美牙仪，是叫美牙仪、洁牙仪、美牙仪，对，美牙仪和医院里面的美白项目我都没有尝试过，但是它们和这个牙贴其实是一个原理的，对，就像这个牙贴里面的这种凝胶一样，他们用的是同样的解决方案，就是说用过氧化氢这么一种化学物质，它是一种活性非常强的过氧化物，然后就是要把你牙齿表面的色素给氧化分解掉。过氧化氢如果你去染过头发就知道，就是如果你头发要漂的话，先漂的时候它的漂发的那个膏的成分就是过氧化氢，也是它要分解掉头发上面的黑色素是一样的。那牙贴和美牙仪和去医院的区别就是它里面的这个化学成分的强度是不一样的，因为它如果过强的话会对你的身体是有害处的，所以呢像超市卖的这种大家唾手可得的是最安全的，也就是说它的过氧化物的含量是最低的，然后其次就递增，直到如果去医院专门做美白牙齿的话，那个应该是强度最高的。那美牙仪它的一种说法就是说通过这个冷光就继续让这个过氧化物更多渗透到牙齿里面。那这个时候要科普的就是，你知道牙齿最外面一层叫牙釉质，然后里面就是牙本质。你的牙齿的颜色其实是你牙本质的颜色，它本来就不是纯白色的。但牙釉质也有缝隙，如果你常年的有这个烟渍、茶渍，就会透过牙釉质的缝隙渗透到牙本质里面，也就是通过这个缝隙，然后这种过氧化物就再去漂白牙本质的颜色。这基本上就是现在市面上美白牙齿的做法吧。除此之外，就还有换烤瓷牙或者换烤瓷的贴面。用这种漂白方式不是适合于每一个人的，有些人牙周特别敏感或者牙龈萎缩的严重，他的牙根神经暴露的比较多，就会造成就是你贴这个牙贴的时候就会觉得特别的酸，感觉很明显。有些人是补过牙、镶过牙，有牙齿填充物，然后呢过氧化物是对于这些填充物是不起作用的，也许你把其他牙都漂白了，但是那颗补的牙确实还是跟以前一个颜色的。所以呢在你决定去买牙贴还是买美牙仪之前，你不妨先去牙医那里去看看你自己是一个什么状况，以及你的牙周有没有什么疾病，会不会被这种漂白物所刺激到。所以呢洗牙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式，在你想要去美白之前。洗牙的作用它是洗掉你的牙结石，但是洗牙会不会让你的牙变白呢？ OK， 如果你的牙结石很多的话，它就是可以变白的。要是你很久都没有洗牙的话，你现在可以照照镜子看自己的下牙的内侧，就是这样看，
因为很久没有洗牙了，会看到那里很恐怖，就是在牙齿根部就有一圈，就是有黄有棕，就很恶心。而且洗牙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一年做一次，一年做2次的话，也是一个给你牙齿的体检。下面就是要说的是，在我不用牙贴之后，我的牙齿还能保持洁白的方式，就是我每天做的事情，一个是刷牙，我已经用了很多年的电动牙刷，我现在用的电动牙刷是这2个。一个是欧乐 B 声波的电动牙刷，还有一个是飞利浦的这个 Sonic Care 也是声波的牙刷。其实我的使用的感觉是这2个没有什么太大区别，就是无非刷头大大小小和震动的可能声音不一样。而且我觉得选电动牙刷也不一定去买那个最贵的，我觉得至少就是选它有那种强弱档的控制，你可以选择的，你就可以选它弱一点或者强一点。因为今天牙医跟我说我的牙龈有点萎缩，让那个牙的颈部有点暴露出来，我应该做一个什么填充。他说因为是刷牙的时候有可能是用力过猛，让我觉得听起来有点恐怖。然后我就问他说，那是不是不应该用电动牙刷，应该用手来刷呢？他说电动牙刷确实是在效率上面比较高，但如果你能够如果你能用普通的牙刷也能把自己牙刷得很好的话，当然也可以。你可以去查一查一种叫贝氏刷牙法。其实我也是看很多知乎或者什么帖子上介绍美白牙齿的时候会讲这种刷牙法，但是很奇怪，在我看国外的网站和英文的资料里面，贝氏刷牙法这个并不是一个很热门的词条，也有可能人家从小就是学来就这么刷牙的。那个刷牙法就是说你要以斜45度的方向来手持这个牙刷，而不是我们小时候学的确实是像这样要直上直下的。而且在刷牙之后一定要配合牙线，因为我每回在刷了很久之后再用牙线也都是每都有收获，从未让我失望过的，就能从牙缝里面再拉出来一些软软白白的物质和更多的菜叶。可想而知，刷牙对于牙缝真的是没有什么作用，它就是把表面的和内侧的牙菌斑给刷掉。牙线的话，我有一个推荐，就是这个3M的，我觉得比屈臣氏的好用，它从来都不会拉丝或者断掉，而且它还里面有配一个就很贴心的一个小盒，可以放牙线随身去带着。那我用的牙膏就是我买了很多管的这个狮王的酵素牙膏，酵素洁净防护牙膏，一直用它倒不是说它有多神奇，就是说它一直没有出错吧，反正我的牙也没黑下去，所以也许它也有功劳呢。但是牙膏它的作用就是增加你牙刷和牙齿表面之间的摩擦力，增加这个摩擦力，以使这个牙菌斑能更好的能被摩擦掉。所以它就是靠牙膏里面的颗粒，它跟可能有没有什么氟和冷酸灵和云南白药的关系都不大，但是添加一些成分的话，也许有别的好处吧。至于那些标榜多美白的牙膏，我也真的是不太信它们能有多美白啦，因为你每天就是靠它在嘴里刷那么2下，然后过一会儿就把它吐掉了，它能够有多么神奇美白的功效呢？除此之外，还有让牙齿显得更白的窍门就是晒黑。晒黑了之后，真的你的牙就显得更白了，相信我。再一个让牙显得白窍门就是用姨妈色的口红或者深棕色的口红都能显得牙很白。大红色、次之、橙色和裸色也没有那么显白。最糟糕的是紫色，如果你的牙黄的话，一定要远离紫色的口红，真的。最后总结下来，如果你对你自己现在牙齿颜色不满意，想要做任何的美白或者漂白的话，最好就先去咨询牙医，看你自己牙周的情况怎么样，适不适合于做这种各种的美白的话，先去问了之后再看。那要是医生给你推荐牙科诊所那种很贵的美白项目的话，你也不一定就一下就要尝试。因为他们的原理真的，我觉得就是跟去超市买一盒牙贴是一样的。但是我不是牙贴的完全拥趸者，因为我觉得我这些年来不用牙贴的牙照样过得很好，所以日常的保养真的是有用的。还有呢，牙齿美白和跟身体美白一样，是一个非常容易被忽悠的行业。如果你不想被骗的话，就要用知识去武装自己。以上就是这些，希望你们都能拥有一口洁白，整不整齐没关系，因为我的牙也不整齐，但是就非常结实的真正的牙齿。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的话，不要忘记来关注我的频道以及给我点赞。我是 Alex， 谢谢你的收看，拜拜。